6月17号，刚才那个片段，我们提了一下美联储加息不够过瘾，而且有的朋友说的有点绕，但是结论似乎不够震撼有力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做一个震撼有力的推演啊。那什么是震撼有力呢？啊，我们说，如果说在3个月之后，也就是9月份前后脚的时间，甚至在此之前就去宣布加息，然后即刻宣布进入缩表的状态，那这个就比较震撼。那如果说这么做，我们想这个世界的这个泡沫，中方美股币圈的泡沫会即刻破裂。哎，这样做，我们说，那美国有什么好处呢？我推出6大理由啊，这个我们做一个简单的推演。那进行推演之前，我们要先把它装到一个框架里面去。我们说，有时候可能有以前很多国家都有军事对抗，是不是打来打去？但这个是军事方面的。如果说我们从金融层面的角度来进行对抗的话，我们说有没有这个可能？大家拼经济啊。拼的是萧条的这个，包括金融危机时期的这个韧性，或者说生存能力。哎，那在这里我们前面有提到一个事情，就是这个恩格尔系数，很多朋友就很敏锐地察觉到，哎，这个恩格尔系数就是我们吃饭要占我们收入的钱，是吧？这不就是生存指数吗？说的没有错，这还真的就像生存指数一样。那 CPI 就相当于一个社会的安定指数，如果 CPI 能够持续在处在一个较低的水平，那么这个社会就一直很安定。你看美国之前就享受了这么长时间的这个低 CPI。所以如果我们中美之间假定要进行一个金融摩擦的话，或者说我们要拼一下这方面的能力的话，我们就有一场叫 CPI 战争，也不能叫战争啊，我们就说 CPI 之间的消耗战，我们看谁先出问题，对不对？当然我们这里说大家各有优势，美国的优势是它的这个地大物博啊，这个黑土地多，然后转基因技术牛，对吧？然后机械化程度高，这三点，对吧？但我们中国的好处是什么？我们现在 CPI 就说现在目前我们 CPI 就是1.3%，就比你美国低，而且猪肉价格还在低，还在跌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有猪肉吃，就是有好生存，对不对？从目前往后推演半年，我们就不说远的，就说眼前。那我们就是比你美国领先嘛，你那个转基因技术跟大规模机械化，你也要先种出来呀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反正肉价就是便宜，哎，我起点低，就中国起点低，虽然说承受这个 CPI 的这个能力会比美国弱一点。好的，那我们有了这个 CPI 的框架，生存框架，我们再来接下来聊就更有意思了。就我们说，我提了6点啊，我们说第一点，美国如果即刻大幅的加息啊，就是从9月份啊，当然不是现在6月份，就是9月份之前。去宣布这个事情，即刻进入缩表，然后马上，很迅速的在2022年啊，明年的时候，半年之后就宣布进入加息，那这样就可以很快的压住美国国内的通胀，包括说美国通胀的预期，包括说这个人民币它的涨价啊，我们说这个人民币涨价就是输入型通胀，对于美国来说是吧？工业品，那就可以把人民币给压住。所以说，输入型通胀美国可以压得住，国内的通胀预期也可以压得住，这是第一点。那第二点，我们说一旦大幅加息会带来一个坏处，我们把坏处也把它理解成好处，因为既然要做这个事情，就要把坏变为好。什么呢？就是一加息，美国的资产价格会暴跌，包括房价，包括股票市场。如果说一旦崩跌的话，我们说那美国资本家不开心，是不是？但是我们注意到，我们前面做节目就提到这个问题，为什么搞比尔盖茨？为什么搞这个爱泼斯坦？爱泼斯坦就是整个西方社会，你看那个 G7， 我告诉大家，那个爱泼斯坦他能量可以多强？他站在那个中间啊，他一个人的能量可以相当于半个 G7 的领导人。我跟大家说，一点不夸张。那把他给搞掉，为什么？就可以把他这个一般啊，老弱病残，一般过时的资本家，或者说对西方资本主义已经没有那么大帮助的，把他们给拉下来。那么我们说好。让股票暴跌的时候，先前面他们影响力已经被没收掉了一些，是吧？爱泼斯坦已经挂掉了，那么比尔盖茨金身已破，那么好了，很多人已经退休了，是吧？所以像这个贝索斯啊，这个很多人都退休了，就一个伊隆马斯克还站在台前，那很多都已经下去了，然后比尔盖茨也离婚了，是吧？然后我们接下来说，哎，这个股票在跌的时候，你们敢不敢到华盛顿去 lobby 啊去游说啊？不敢了吧，是吧？那么这样的话，把他们好好收拾一下，这是第二点。对于美国国内来说，那第三点是什么呢？股票一旦崩跌，我们说资本主义，那你这个跌了这么多，他们肯定会说什么？你不让我这个 lobby 是不是？好，那我就裁员，哎，我裁给你看，我就把工作推向社会。好的，美国社会现在问题很多，对不对？干脆一不做二不休。最近这一年多，枪击，包括因为大选的问题冲击国会的事情，整个社会很乱，很混乱。我干脆再来一把，直接来一个更狠的料，更狠的这个治理手段，直接戒严军管。这叫沉疴用猛药啊，乱世用重典啊，
那么好好的把美国社会调转修理一下，对吧？那这样的话就是说资本家跟这个民间都好好的修理一下，我觉得可以变废为宝嘛，是不是？下跌就下跌，那么来搞狠一点的，把这个我们说，那这个是针对于美国国内来说，压通胀、修理资本家、清洗这个中下层这个乱七八糟什么乱七八糟的枪击是吧？每天到处跑到处跑，把你们全部弄起来，瞎嚷嚷瞎跑跑什么呀？最后好好的给我回去工作，这是美国内部的方向。但如果说相对跟我们竞争来讲，就我们刚才前面提到的这个 CPI 生存的这个角度来说，那这就很有意思，就是美国的这个军事牌啊，它打出来。这个我们不说未必能赢，他肯定赢。你说你能怎么赢啊？我们也是核大国，是不是？也是算比较强的国家。我们也是三位一体的核打击能力，是不是？我们的巨浪三，我们的东风41很牛。你说你怎么赢呢？对不对？你金融牌的话不打就没有牌打了。所以说怎么办？只能用组合牌是最有效率的。军事牌你未必见得能够赢，确实，这个金融牌你也未必见得能赢，是不是？那很有可能他就想组合这么一起打。我们就加息的问题来说，他这张牌不用，美元的霸权在中国面前，在这个人民币国际化即将要国际化的这个面前，你不用白不用啊，这个赶紧还最后用一波，说不定还有机会啊，还有效果，是吧？你不用未来也是要作废。是不是？那这是第一方面。第二方面，中国房地产价格，长三角、珠三角价格确实令人很担忧。刚才还有一个朋友在问我，他说：“哎，他回浙江的老家，发现妈县城房价涨到30000多，你说咋办呢？”他问我啥时候会跌，我跟他说：“很快，不要着急，很快就会跌。为什么？如果说这个一加息的话，中国必定会跟，肯定要跟。你不跟的话怎么办呢？你那么房子那么值钱，难道让他们换成美元跑吗？”所以我们说就两点，一个是混合军事牌是一个更全面的方向啊，美国肯定会想这样做。第二点的话，会对我们这个中国金融体系，就是特别是长珠三角洲的这个地产有巨大的这个压力啊，对这个资金有巨大的压力啊，当然对人民币也有巨大的压力。刚才我们归为美国国内的输入型通胀，但实际上也可以归为我们这边的，因为如果人民币它加息的快的话，人民币可能就会出现较大幅度的这个贬值啊，就是出现下跌，因为它维护美元的，它不惜一切代价，不怕这个美股破裂是吧？它直接就给自己美元这个做后盾去了，那可能我们人民币就有一点压力，但我们这也就不再多说。但重点我们还是要回到我们刚开始做的那个框架里面，就是我们说一个生存能力，还有一个安定系数，是吧？生存跟安定是非常重要的。那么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有一个极大的比较，就是到底美国如果说严重加息的情况下面，到底是美国生存好一些，还是我们生存的好一些？谁更容易出乱子？谁的韧性更强，是吧？啊，当然我说这么多，我当然为我们好好想一下办法，我们应该怎么办呢？怎么样破他这六大招，六大想法，是吧？他可以解决国内的问题，想对我们施压，我觉得的话，我们现在最大的风险就是房地产，没什么其他的，是吧？我们的生存能力，我们的粮食，我们的猪肉，我们现在猪肉现在很多啊。不用放在那个国家冻库，现在就很多还是活着的，对吧？在那里面很便宜，那别杀，先等一下，兄弟们先等一下，先别杀，我们肉是够的，碳水化合物中国一向都够，是吧？水稻是够的，这些都没有问题。最大的问题就是说这个资金的走向，金融系统这个安定，所以这个问题解决了，管它 CPI， 管它恩格尔系数，是吧？我们安定。这个非常的安定，非常的这个生存，是吧？那我们就没有问题。所以说我们的这个房地产泡沫啊，为什么我之前一直说1到2个月要跌，其实就是这个时间点让它跌好，是吧？我们让它跌个10%，不要跌破牛熊线。哎，你不出招，我不让它跌破牛熊线，是吧？就跌10%到15%，是吧？我们加息加一点，然后行政手段用点，我就让它跌到20%，就差那么一口。哎，你一加息，我马上让它跌破。对吧？你不加我就会放在那晃着，我就跟你一起玩，一起耗着。好了，那我们这个片段够劲爆吧？是不是很有力？是不是很有意思？比前面那个片段有意思，是吧？可能我聊天需要一个打开思路的，要先瞎扯一下，然后我们再聊这个重点。当然，我们说总结一下，我们来说，美国如果真的去冒险的话，确实这个可能性是蛮大的。就我们刚刚这么一分析的话，你是不是觉得蛮大的？因为你最后拖着。你还不是要出问题，你通胀还是要出问题啊，对不对？而且你看他现在这个状态，到欧洲去走这么一圈的状态，难道他不想准备点什么事情吗？再说了，他之前你看这些年很多施压，很多方向都没有落实下来，
真正实实在在的，你能不能出一招呢？啊，美国社会肯定也这个，美国特别是美国的精英层，这个压力应该也是很大。难道你就不敢真刀真枪出一招吗？哎，我觉得真的是压力极大。所以说的话，我觉得看他这么一溜的这么转来转去啊，每天这个像无头苍蝇一样的到处跑，到处是吧？这个，从精英阶层到底层，那个每天都是，每个人每个阶层都是无头苍蝇。找点事情做，我估计他们是这样想，所以我觉得机会很大，而且我们找一些其他的注脚吧。就除了这社会方面的话，美联储这一次的这个表态，其实也是算做了一个通气，毕竟转为鹰派了嘛，从鸽派转为鹰派，毕竟说了2023年要加息，对不对？这也算是先进行了一个转折，然后到九月份，我突然间。加速一下，这也说得过去啊，也不是说就并不让人觉得特别意外，对不对？好的，当然我们的风险我们就再想到还是房地产啊，房地产残株三角的房地产。这个片段我们就扯到这里啊，感兴趣的朋友要记得订阅我。